看这底盘咣当咣当的响啊！经过了检查，我们发现这种异响声是从方向机的位置传出来的。仔细听，看这方向机不仅有异响，而且还漏油，尤其在打方向的时候，响声特别的大。像这种故障，听起来声音挺吓人，实际问题非常的简单。我们的维修方法只需把方向机拆解下来，进行保养，重新调整间隙，就能把此台式的异响解决。下面就是维修的全过程。保养方向机必须把方向机全部分解开。这台车的方向机不但有咣当咣当的异响声，而且漏油也特别的严重。这都是年头长了，公里数大了，油封出现了老化的现象。像这种油压式的方向机必须进行保养，因为方向机壳体的内部也需要油来润滑。看这转向齿轮上的油已经出现了变质，而且方向机内部的壳体也存在着进水的现象。下面我把方向机的调整螺丝给它拆掉。每一台车在这个位置都有一个方向机的调整螺丝。拆掉了方向机的调整螺丝，咱们就可以把方向机内部的横齿直接给它抽出来了。我手摸的就是这台车的方向机油封，再往下摸就是方向机内部的齿牙。齿牙上的油跟水融合在一起，已经没有粘度了。如果你不及时保养，注入新的润滑油，那么方向机的使用寿命就会减短。像这个油封都可以单独进行更换。下面开始进行清洗。这种方向机的内部需要加入2种油，第一种是转向助力油，第二种就是方向机横齿与立齿之间的专用润滑油。保养方向机必须里外清洗的干干净净的。看这清洗完的效果多新呐！这活就得这么干，必须洗得干干净净的，车主瞅着他也高兴啊。清洗完方向机，把方向机的齿条上抹上专用的润滑油，再给它更换一个原厂的油封。一个小小的油封解决了多大的问题？换什么方向机的总成？安装好油封，将横齿直接插到方向机的壳体里就可以了。这是方向机的立齿，刚才安装的是方向机的横齿，将立齿直接插入横齿内部，它俩结合在一起就可以进行打方向了。修理工修车，如果你不知道汽车上每一个配件的工作原理，那你怎么去给车主修车？这个就是方向机的扭矩压块，安装的时候必须抹点油。安装好扭矩的压块，再把弹簧放在里边，弹簧的内部有一个胶圈，最后上紧方向机的调整螺丝。它的工作原理就是螺丝往下拧，弹簧往下压，这个时候扭矩的压块就会吃力，方向机就可以进行调整，这就是最佳的位置。这台车的方向机我们马上就已经维修完毕了，老铁们，你们看懂了吗？下面我们就把方向机安装到车上，然后我们进行试车。我的维修理念就是以修为主，尽量不换。说我为老铁们省的钱，你们回家买点肉包点饺子吃，它不香吗？固定好方向机，咱们下面进行检测。来，打方向。异响声消失，我这种维修的方法你们满意吗？